毕旅的敲门声。高中的毕业旅行总是让人期待不已，我们这一班也不例外。这次旅行安排入住了一家老旧的饭店，4个人一间房间。这家饭店虽然外观看起来还算整洁，但走进房间时，那股淡淡的霉味，还有陈旧的地毯与老式的木质家具，总让人觉得有点不自在。我们4个人入住的房间位于走廊的尽头，窗户外面是一片漆黑的山景。当晚11点，大家应该都已经回房休息，我们也结束了一天的活动，正在房间里随意聊天，讨论着白天发生的趣事。偶尔会听到隔壁房间传来微弱的说话声，空调的嗡嗡声，甚至还有楼下电梯运作的声音。这些机械噪音似乎在老旧的建筑里显得格外刺耳，但我们并没有在意。正当我们笑闹着时，突然一阵清脆的敲门声传来，急促且响亮，在宁静的夜里显得格外突兀。咚咚咚，所有人都瞬间安静了下来，互相对视。那时已经晚上11点，按理说没有人会来查房，而且旅馆的查房也应该早已结束，也不可能是同学来找我们，我们几乎没什么要借的东西。突然出现的敲门声让房间里的气氛骤然紧张。有人来敲门吗？小明轻声问，眼神中透着疑惑和些许惊恐。不可能吧，现在这么晚了，谁还会来找我们？阿凯则显得有些不安。要不要开门看看？小杰提议，但明显听得出他的声音有些颤抖。我们犹豫了一会儿，但没有人真正愿意去开门。于是阿凯壮着胆子走到门口，把眼睛凑近猫眼，想看看门外到底是谁。外面什么都没有，空荡荡的。阿凯低声说着，转身看向我们，脸色略显苍白。不会吧？我起身走到门边，也透过猫眼往外看去，果然走廊上空无一人，连一丝动静都没有。外面的走廊长而昏暗，只有几盏老旧的灯光悬挂在天花板上，让整个空间看起来更加阴森。会不会是听错了？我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，回头对大家说道。就在这时，敲门声再次响起，这次更急促，更响亮，仿佛是某个人急切地想要进来。咚咚咚，咚咚咚，这声音让我们所有人都感到心跳加速，惊恐无法掩饰。阿凯下意识地把门拴紧，然后一步步退回来。我们4个人都紧紧地坐在床边，谁都不敢再出声。不可能是闹着玩的吧？小明小声地说，但看得出他也被吓得不轻。这时突然听到走廊尽头远处传来一阵低语，模糊不清，像是有人在低声说话。我们又窃窃私语地讨论着，完全不敢动弹。谁也无法解释那敲门声和低语声从哪里来。就在我们屏息凝神的时候，门外的敲门声第3次响起，这次比之前更加响亮急促，仿佛是某个无形的力量正在用尽全力敲打着木门。咚咚咚，那声音是如此真实，我们几乎能感觉到门板随着敲击微微震动。这时候，所有的恐惧瞬间爆发，我们不敢再待在房间里，立即决定打开门逃跑。门一开，我们疯狂地冲进了空无一人的走廊，沿着那长长的过道一路狂奔下楼，直到跑到了饭店大厅，气喘吁吁地躲进了明亮的空间。回头再看，我们的房间门依然敞开着，走廊依旧静悄悄，什么人都没有。事后，我们问了隔壁房间的同学，他们却表示根本没有听到任何敲门声，也没有经历过什么异常。那晚发生的一切就像一场迷离的噩梦，至今无法解释。有人说，这家老旧饭店有着很多未解的灵异传说，但无论如何，我们那晚确实听到了那些无法解释的声音。从那以后，我们再也不敢在深夜探讨那次毕业旅行的经历，也不敢回忆起那急促的敲门声，它总是让人感到毛骨悚然，仿佛那个敲门的存在仍然在等待着什么，